only one I know. So please, never let me go. Love, you're the only one I know.谢谢你送我回家，娟儿，你不用跟我说谢谢。你知道我，方远航，如果我把林雨安忘了，一定第一时间告诉你。拜拜，君儿。嗯。明天我去画摊找你，有几个朋友要买画。笑。这家火锅店特别有名，杜哥，你赶紧尝尝。嗯，确实不错。您看看这幅画。塞尔维亚的画家，嗯，战火中成长起来的，是不是？嗯，是不是画的又尖又锐？嗯，现在就在香港拍卖行拍卖，您要是看上了，我立刻让他们停止拍卖，给您寄过来。您看看怎么样？嗯，还不错，是吧？嗯，画的又尖又锐，特别符合您。喂。嗯，什么？现在啊？啊，好，小白，咱今天先到这，我这还有事呢，先走了。陆哥，这么符合您气质化，别。你先点吧。是你来点。嗯，听说你是大学教授啊？哦，还是讲师。那你买车了吗？我平时不太喜欢开车。我妈说你是教音乐的。嗯。那你能教我吗？哦，这个得从小抓。你，哎，你要吃什么？看一下。你是不是不喜欢女孩？我喜欢女孩，但不是很喜欢女孩。是不是有病啊？你消遣老娘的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哎，姑娘，师哥，白坚，还真是你啊！我出现幻觉了呢。什么幻觉？这，你这是相亲还是分手啊？相亲。你相个亲，你弄这么大动静。赶紧擦擦吧，你看看你身上弄的。哎，让你看笑话。林渊，你还记得下雪天要干嘛吗？干嘛？哦，下雨天吃火锅。吃什么火锅啊？就知道吃。下雪天当然要看星星啦。别忘了。你和我说的不会忘。
您之前有来过这儿？嗯，没有。你好，302房可以打扫。你人呢？我到了。哎，这个有个急事，我进去逛逛啊。我到了，你在哪？哎呀！做噩梦了。今天看到那个人，我没什么呀。记不记得我疯了？没有。你最近就是发累了。有点。还记得莫雷先生吗？他最近要来南海参加一个花界交流会，他还给我提到你。喂，是不是还在健身房？没想到莫雷先生，我知道。我跟他说，只有你还在坚持创作。
下次你约穆里先生见你吧，给他看看你的作品。真的吗？但是你最近太憔悴了，还是要注意身体。如果有什么需要的话，尽管开口。我有没有说过我喜欢你？时间不早了，我先回去了。吃饭了吗？我不饿，你们吃吧。哎，小冉，你那个画单怎么样啊？我没事，放心吧。小冉，你记住啊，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爸爸妈妈都会支持你的，啊。遇到什么不开心的事儿，一定要跟爸爸妈妈说。注意身体，不要通宵画画。我知道了，我不是小孩子。那我先回房你还知道回来呀？今天一下午去哪儿了？你知不知道因为你耽误了项目的多少进程，公司损失了多少钱吗？爸，有什么事情明天再说，我先去睡觉了。方宇航，爸，我再不去睡觉，明天上班又要迟到了。我现在说话是不是没有用啊？有用，您的话从来都是一言九鼎，谁敢反驳呀？你今天到底干什么去了？必须给我说清楚。公司的事情我本来就一窍不通，没了我照样可以正常运转。
可是你是我儿子，你必须把这事情做到最好。当初是你爹让我接手了公司，放弃了我最喜欢最擅长的事。公司的事情我根本就不喜欢，也根本就做不好。果儿啊，你怎么能接南海市的巡演？当初我怎么说来着，让你们不要回国，不要回国。李叔叔，这是我跟林雨安之间的事儿，用不着什么都要求您批准吧。你知道叔叔不是这个意思，我也是怕。林雨安回来了，我先不说了。这一回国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这么多骚扰电话。魏然，你的脸色好像不太好，你是不是没吃东西啊？啊，我不饿。那你渴不渴？我帮你倒点水喝。不用了。对了，我跟你说啊，今天我已经把巡演场地给定好了，要不改天我们去看看。你到底怎么了呀？今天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你还记不记得我跟你提到的那个，我做梦梦到的那个女孩？我不记得了。哎，你还没跟我说今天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呢。我们真的没有来过这儿吗？我怎么觉得这儿的一切都太熟悉了，做那个梦的频率越来越高了。你是不是最近安排的太满了，太累了？哎，魏涵，这儿。来，慢点啊。哎，小心点，快点。没事，现在还好。来，我给你点了杯牛奶。谢谢。补一补。我真的不知道，哎，这种日子什么时候才到头。你这又怎么了？你可是怀着孕的，天天要开心一点。但是我真的不知道陆少宇每天在忙什么，我一个人在家真的好崩溃啊。他这不是忙吗？而且他要努力照顾你和你宝宝呢。我知道他很努力，但是我总觉得生活好像就这样了。徐安，你知道吗？我和陆少宇唯一成功并且坚持的就那台电脑了。哎，可不许你这么说啊，你现在可是有宝宝，爱情的结晶，懂吗？所以呢，不要天天什么都乱想。好，那你呢？你怎么样了？我啊，还在等呗。很多人呢，不是说了话就立刻就能实现的，只能继续坚持呗。会好的，肯定会好的。来了，旭儿，今天我特地早下班。说好了，今天我请。上次实在不好意思。哎呦，你那大忙人竟然还记得。老婆，一会儿咱们去吃烤肉。好呀。等一下。喂。什么？天天真忙，还要赶。对，你昨天给我打电话，你要说什么？我昨天好像真的看到林雨安了。林雨安？你等一下啊！你给我说你一个月看到林雨安的次数，已经赶上我孕吐的次数了，你知道吗？没有，说的意思是青梅竹马在天台互说。哪那么夸张啊？他们两个好甜啊，希望他们能有个好结局。他们说的话好像是你和林雨安。那个女生真的好爱男生，怎么可能？要说的是我的话，我早就可以看玄鬼画展了。哎喂，啊，是徐然吧？我是未来画廊的负责人，上次咱们见过面的。嗯，对，我是徐然。您上次不是说？嗨，上次是看你一个年轻小姑娘，考验考验你。现在我决定还是帮你一把，把你的画全部收了。真的吗？
谢谢，哎，谢谢您，哎，这太好了。嗯，那我马上就过去啊。怎么了，师姐？我的画被画廊买了。太好了，我就说了是来你找的吧。坚持总是有好结果的。那我就先去了啊。哦，你快去，你快去，你快去。我真走了啊。走吧，走吧。那帮我跟陆少宇说一声。好。还有就是，这顿饭先欠着。好。欠着啊。走啊。哎，徐冉呢？他说有个画廊老板要买他的画，走了。真的？真的。怎么了？羡慕啊？没事，老彭，我还要回趟公司。老板说那个工程图还得改。哦，好啊，你去吧。西南地区的开发项目流程已经准备的差不多了，这边您签个字就好。方哥，另外就那个天才呀，哦，那个看过看过，哇，他们的感情好甜呀。是啊是啊。说什么？您父亲让您抽空回总部一趟，据说王经理那边新联系了一个厂家，听说那边比我们之前常合作的要便宜一些。好，今天就到这了吧。啊，那您别忘了您父亲那边。我知道了。小徐，哎，老板，来，先喝水。谢谢啊。我看你啊，也是个耿直的人，我就不废话了。今天啊，咱们就把合同签了吧。真的吗？哎，不过我出门太勤，没带身份证。啊，没关系，我还是相信你的，还是先签了吧。那我看看啊。哎，你有看最近网上很火的那个漫画吗？哥，就那个天才呀。哦，那个看过看过。哇，他们的感情好甜呀。是啊是啊。WiFi 好，我在未来画廊，你知道吗？他们要买我的画。怎么样，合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就是，老板，我只是个新人画家，这钱是有点多。没关系的，我还是欣赏年轻人的。我做这个画廊啊，也不是为了赚钱，只是因为爱好。能帮助像你这样有才能的年轻人啊，我高兴还来不及。那真是太谢谢你了。不好意思，我接个电话。喂。你在哪？我在画廊啊。你现在马上带上你的画离开那个画廊。啊，不要卖自己的任何画。为什么？你看看网上。哦，这儿有点旧。你是不是不喜欢这儿？要不我们换个地方看看。没有。没事儿。哎，心彤。嗯。怎么觉得之前来过这儿啊？怎么会呢？这种地方都差不多的，你可能记错了。不是，我一上来。你是不是最近没休息好？要不你休息休息，这里就交给我了。继续看吧。刚刚那厅怎么样啊？你决定吧，我都行。行。果。你们认识啊？魏然，要不你先回去休息吧。需要我帮忙吗？嗯。真不需要帮忙？真不用。
媛她。徐然的回忆放在我身上的时候，我真的好想把这一切都告诉他。可是我看着林然的时候，我又说不出口了。你懂吗？你懂我这种挣扎跟矛盾吗？喂，李果儿喝多了，现在在酒店大堂。干什么呢？吓死我了！你这么晚你干嘛呢？
有几个客户在这儿谈生意啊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有事吗？没有啊。走，陪我喝酒。你请客吗？我请。来了。不喝水，我要喝可乐。你咖啡因过敏，喝白开水最安全。努力让爱情变成爱，爱就在。